今天我们用一杯可乐的时间，沉浸式精细化维修一台 iPhone 移植电芯服务。iPhone 用户，当您的电池续航不再给力，电池健康低于80 ，CPU 出现降频卡顿迹象，点击左下角传送链接移植电芯服务，解决手机续航跟 CPU 降频问题。移植电芯不弹窗，可看电池健康度，原机还可恢复原厂气密防水性。点个关注，慢慢欣赏。